1961年11月23日，唐望差点死去，不是意外，而是一个敌人。他的名字卡塔琳娜，她化身成黑鸟，飞进屋里，将唐望推倒，几乎得手。她是女巫，唐望说，而我能变成乌鸦。这不是幻想，而是巫士的现实。仇恨会长出翅膀，化为黑影飞来，而真正的战斗，没有人能代替。想知道唐望如何面对这场生死暗战？记得订阅月光星辰部落，点开长版故事，